14 Pro Max 还是15 Pro Max 呢？海军们，今天华强北最新拿货行情出来了，给你们看一下。14 Pro Max 256量4800，15 Pro Max 256量5300。这个行情呢，真的是太奇葩了。也就是说，兄弟们少去按一次摸。原本打算换14 Pro Max 就可以直接上15 Pro Max。现在呢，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两款机型到底有什么区别。首先呢，就是价位，两者之间呢只相差5张。那会有人要说了，只差那么一点，我当然会选择15 Pro Max。俺也一样。两款同样作为旗舰机皇，那么它俩到底有多大的差别呢？屏幕同样都是6.7寸的一个 OLED 的显示屏幕，显示效果呢几乎都是相同的。但是15 Pro Max 的黑边更窄，和14 Pro Max 对比来说，它会显得更大一点。性能方面的提升并不明显，都是120赫兹的高刷，因为13系列后基本上都是在挤牙膏。相机同样是4800万的像素，15 Pro Max 做了细节提升，增加了潜望长焦和位移防抖，但是14 Pro Max 也不差，两款的清晰度、还原度都达到了极高的标准，实际拍摄效果呢区别不大。续航方面，两款电池容量和总体消耗基本相同，同样的排在苹果的顶尖位，都是强续航手机。好了，兄弟们，淘靠谱二手机，记得关注凌云，记得点赞关注哦。